20公里的河和夹龙河，还有西边的新加坡河组成的这个水域。以前这是北岸是在后面，那边是滨海东铁土地段。那些擎天大柱，最高那尊是个餐厅来的，晚上有灯光表演，在那里必须带好，we are going up the ramp. You won't get away, but it's lucky. 因为震动，你们坐稳。